妈妈，你买那么大串三椒是做什么好吃的？就你聪明，你猜猜我今天要做什么？又揉面。妈妈，你不会又想做什么馒头吧？肯定不是啊，等我做好了，你跟哥哥超级爱吃。妈妈，你在干什么？哎，什么时候被你偷走一个？好吃啊，敲它两下就好吃。肯定好吃。妈妈做的必须好吃呀，这样子吧嘞。